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政局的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今天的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好，节目一开始来介绍特别来宾，首先是前驻纽大使谢文基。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时事评论员胡文琪。一轮好，大家好。以及前海军舰长吕礼诗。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大家很关心，也就是川习哦，因为现在川普的2.0首任的这个亚洲行已经来到了韩国，他在早上的时候已经抵达了韩国。好，那我们很关心的当然就是30号川普跟习近平的会面哦。好，也看到的是这个美国总统川普是说有非常好的效果，对所有人都很好。那他是不是在川习会之前要示善意呢？因为现在传出川普要调降对中国的关税10%，那要换取的是中国管制芬太尼。好，就看出来嘛，这个交换的程度，也就是正式开始展开了。华尔街日报就有做相关的报道，那大家就说，如果这个协议是真的话，将会是美中经贸最具象征性的和缓。好，那川普也有预告说，其实习近平已经预化要到美国，时间点就在2026年。好，说这个晚些时候会要访问美国，不过中国这边还是没有做任何的回应。但是美国的抗中大将则说，习近平现在连维尼都怕，所以川普即兴式的风格占优势。好，当然这一位抗中大将就是美国的前众议院议员盖拉格，那他当然是站在川普这边啦，所以他说川普这种即兴发挥的独特优势，而习近平跟中共缺乏幽默感又很脆弱，连小熊维尼的相关的宣传都畏惧，说川普风格很可能在跟习近平的互动之中成为优势。好，不过就有人说，如果川普真的有优势的话，怎么会退让这么多？一下是这个让美国伟大，一下又 taco， 那这反反复复就代表说他恐怕没这么有底气。那现在看到川普赢了面子，是不是也输了里子呢？因为 APEC 川习会将要来临，但是也跟大家讲一下这 APEC 是在10月31号到11月1号那在韩国的庆州举行。不过川普在今天到了之后，晚上会跟韩国这边的李在明见面。好，那见面之后，隔天也就30号会跟这个习近平会面，就马上就飞回美国，所以他根本不会去 APEC 的领袖峰会的现场。那现在呢，习近平是不是掌大权？所以语言风格也有转变，很明显。我们来看《经济学人》怎么说，他说习近平2013年上任之后，他的语言风格跟治理思维有一些转变哦。那如今现在是更强硬、自信、权力。那川普在即将到来的双边会谈当中，恐怕难轻易的达成共识。好，你看《经济学人》的说法跟刚刚那位抗中大将的说法又是完全的不一样。那现在川习会要登场，那个纽时也认为说可能会出现一些进展，但其实只是解决了川普自己自造的危机，那就是回到他重返白宫之后，发动贸易战之前的一个原点。那会晤这个川普跟习近平之间 ，CNN 也认为不论如何，应该都是对中一场胜利。也就是对北京而言，这场川习会不仅是双边经贸关系的关键时刻，其实更象征的是中国在国际舞台现在可以跟美国平起平坐的一个战略姿态，所以他才认为说对中都是一场胜利。好，那这 APEC 呢？这个川普玩快闪嘛，也就是舞台留给了习近平。刚刚伟说，川普到了这个韩国庆州，除了要跟韩国这边的领导人见面之外，其实他完全都没有进到 APEC 的领袖峰会现场了。那他今天在中午的时候，有特别在 CEO 的这个部分来进行一个午餐会。好，那专家也认为说，其实这个川普希望借着签署多项的贸易协议，展示在贸易战当中的成绩。那习近平希望把中国塑造成亚太地区真正的领导人。那川普的搅局式做法，其实反而会助长中国的叙事。那美国的前贸易官员穆恩则认为无论两国在具体问题上面如何取得各种进展，更大的问题都还是存在，中美根本没办法脱钩。如果继续无止境的试图削弱对方，最终就只会两败俱伤。好，那这是一个两国大国在谈判之间，大家认为可能会有一些后续效应。
但中国这边自己也在出招嘛，我们看到他还是有在拉地区的盟友，也就是像是东协自贸区3.0。李强出席了第28次中国跟东协领袖会议期间，就有说，当前的国际情势出现了不少新的变化。那中国跟这个东协国家应该更坚定的团结自强，排除外部干扰，加深合作中的促进稳健增长。好，那也就是对美国这个部分要做什么样子的对抗呢？像路透社就有说，其实拥有11个成员国的东协就是中国最大的贸易伙伴。那去年双边贸易总额达到了7710亿美元，所以中国正在寻求加强跟东协的合作，那应对川普政府的高额关税。所以你也发现中国在抗美上面当然要跟你对谈，但一方面也要找一些盟友来围剿你，就是这种感觉。好，那现在中国大陆的商务部他们是说签署议定书，体现是以实际的行动坚定的支持多边主义跟自由贸易，那对各国共同抵制单边主义、保护主义，应该携手应对国际经贸挑战，这也做出了重要的示范。好，确实看得出来川普跟习近平的会面全球都非常关注。那尤其呢，发现说这个川普跟习近平有可能就会在釜山的金海国际机场这边来会面好，那整个的情况，还有整个这个习近平跟川普会面可能会谈到什么问题，我们还是再请介大说明。很奇怪，现在到就是说习近平跟川普会不会见面中国大陆的外交部现在都还没有正式发布任何的这个讯息所以这个是很不寻常的。那可见双方可能还有一些根本性的一些基础的问题可能还有一点距离啦。那不过如果说这次川普去了韩国那扑了一场空的话，对川普的影响会非常的大。我想他会变成他的整个会更笑点生气吧。他本来就很容易生气不过就是说也就是说中国大陆根本就不是那么在乎美国啦。那中国大陆的立场，如果说美国没有办法这个充分的尊重的话，那我想不要说明年2026这个习近平会去美国访问我看这次见面可能都还有问题。当然就变成就是说市场行情已经都开始了，因为事实上上一次李成钢跟这个贝森特他们见完面以后出来讲的话都还算正面，以后不管是美国股市、台湾股市大陆股市、亚洲股市都已经有庆祝行情了。可见的话，这两个国家基本上对整个世界的情势影响非常的大。那当然这个见面的话，一定又是会有很多怎么讲呢？这个市场的疑虑会解开。那这个盖拉格我们都忘记他了，他就干过一任美国的众议员，他就不选了。然后他现在是在智库当研究员那他在美国的政治上影响力本来就很小，他原来是在美国的这个众议院里面是所谓的反中的急先锋，结果立刻被中国大陆作为制裁的对象，所以他也只干了一任就不干了，现在只是一个研究员所以他的这个言论有一定的立场对。那会不会是川普的政府的主流？我想应该是很边缘了。川普事实上的话一直在讲说这个会有很好的效果就是说特别跑了亚洲这一仗，就是希望跟习近平见面。那当然就是说对川普来讲的话，目前最大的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稀土的问题，如果得不到解决的话，弄撑的话，美国真的整个关键产业会出现大问题。那第二个就变成就是说关税的问题，如果说稀土搞不好的话，美国也被迫要用100%的关税对中国大陆的话，那这是两面刃。那么对中国大陆当然会有伤害，可是对美国的伤害也很大。所以呢，对川普来讲，这两个问题都是他自己造成的，可能他要解铃还须系铃人那如果不解决的话，美国的对美国的经济影响会非常非常的负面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其实这个我们一般从国际政治的角度来看，现在大家都有一个共识，美国是走回孤立主义的路线，也就是说他并不是那么喜欢去参加各种多边的活动。那么双边的活动呢，以美国利益的为出发点。那这个情况之下，就变成川普也可以看得出来，他对这种
这种所谓的多边体制，他是没兴趣的。他去东协这一次也没有参加东协的正式活动，那都到了韩国的门口，也不参加 APEC 的活动，就表示川普根本对这些区域组织没有兴趣。那这次会跑到这个亚洲来，我想最主要还是要跟习近平见这一次面。如果没见到的话，川普可能会很失落，那美国的威望会受到重创。我还记得这之前在越南岘港，就是川普刚上任时候的 APEC， 好，那时候也就是原本 TPP， 就川普退出之后，当下决定变成 CPTPP， 由日本主导，所以他真的对这种多边主义没有兴趣。文琦哥，我觉得就是像大使讲的，我觉得我看到川普最近的表现其实我说如果用一句比较通俗，就老狗变不出新把戏，因为你觉得他玩的永远就变来变去。已经是1001招，其实都是那样，所以我觉得你回过头来看最近他的一些表现包含记不记得他第一天到马来西亚，我真的很怀疑他是不是年纪大，记不记得他永远只剩下这个 N 字舞，有没有？就这样，他只会跳这个，他只会这个，对他似乎也没什么创意但是你回过头来看这件事，我觉得 CNN 我觉得讲的最好，基本上这一次。基本上对中国大陆都是一场胜利。回过头，我们来检视一下《经济学人》，其实最近10月23号，其实已经也写得非常的清楚。那个封面的故事标题就是“中国正在赢得贸易战”。另外一个，我还是要提醒一下，《经济学人》一样讲，我提醒我们的赖清德，那个自我感觉良好的赖清德，他要有 B 计划。我们都没有看到赖清德有任何的想法。回过头，你来看。今天如果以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档次，我必须这样讲，不管是所谓的 AI 啦、晶片等等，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原来对川普来讲，最后他能够达到大家一个和谐，或者感觉上你有得到，我也有得到，你没输，我也没有输，竟然只是区一个芬太尼，我就觉得非常的好笑。就是内行的看门道，外行的看热闹。你看到美国要到什么，跟中国大陆要到什么，这就是观察的重点。为什么习近平到现在？根本不急，就像我们男追女，女追男，因为条件时间站在我这边，所以习近平的底气，就像杨洁篪讲的，你没有拿实力跟我这样讲话的一个余地。回过头，我觉得当然我不能说盖拉格，盖伯格秀啦，你觉得他的档次讲这些，不是很好笑吗？如果要讲说习维尼，他就会生气。记不记得川普连自己的那个相片在太上面那个相片照的好不好，一样都在那里翻脸了。我觉得也没有高尚到哪里，也没比较厉害。回过头你再讲，我们为什么会说，我们一直认为对于中国大陆的崛起来讲，川普其实变成是一个川建国的一个状况下，我们再把一个数据，我说过了，没有调研就没有发言权。我们把几个数字跟大家报告，今年前3季的大陆的贸易额增长了4%洗基了吧经济下行增长了4%。对于“一带一路”的国家，东协、拉美、非洲、中亚，它的贸易额分别增加了9.6、3.9、19.5，这个就不讲了。但对美国却年减15.6%，美国占大陆的直接出口由2024年的14.7%降到今天不到1成，所以底气当然站在中国大陆习维尼。所以你说今天川普玩再多，为什么我刚刚看到了我们说最后的这个所谓前美国贸易官员穆恩讲的这些话，我要跟伊伦报告你为什么不早说呢？你为什么不早说呢？就不是罗志祥演的那个电影，基本上美国讨不到任何便宜。这也是为什么辉达的黄仁勋说拜呀，今晚我在中国大陆的市场从95%变成0%，所以这场战役，我觉得长期而言，你要把时间轴给拉长，到底谁有没有穿裤子，海水退去，我觉得就看得出来。所以今天如果说30号，他们说明天的早上10点。川普跟习近平要见面，如果真的见不到，甚至只达到芬太尼，我跟大家报告，就如同我刚刚讲的，《经济学人》的预测，这一场战役基本上已经让美国占了一个上风。那回过头，我们如果再看为什么中国大陆底气，除了他一方面把美国的依靠一直往下降，因为在第一任的时候他已经学到了教训，所以他在第2任的时候，你看到他的整个起手式跟后续的准备，人家是有在动头脑，跟赖清德不一样。好，接着问舰长。在马来西亚吉隆坡所讨论的，有中美两国的协议的，对不起，不是协议，会谈的时候谈了6个部分啊。那这6个部分是什么？第一个出口管制，第2个关税战，第3个芬太尼，第4个稀土，第5个农产品，第6个TikTok。
意思是从拜登一直到川普，那这一段时间，也就是川普自己搞扯的这些祸事，几乎都包含在里面了。那他们见面要谈什么？只有一个不在里面，就是台湾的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在台湾啊，反而要把皮绷紧一点。意思是什么？这一些他们能够谈出一个结论，就代表双方已经都有共识，高度共识。那唯一没有共识要见面3分情的，那也就只剩下台湾了。那另外啊，刚刚讲到说这一个前美国的众议院的议员啊，盖拉格他讲这个，其实这就是他对于文化还存在一种帝国主义的一个心态。他觉得我美国就是可以指点天下，我美国可以哭守政治人物，那但是呢，每一个政治人物都可以哭守，你每一个国家也应该都有这种文化。错了，对不起，在中国来讲，它不是这样啊。所以其实这是一个话语权的争夺。为什么中国一定要跟你美国起舞呢？我们不能自己走一条不同于你美国的路线吗？这个才是重点啊。另外，刚刚其实无论是大使或者是文琦哥都讲到了一件事情，也就是其实川普没有开 APEC 他就走了，那他到底来这个 APEC 庆州这边再点一下水，那跟习近平主席那做一个会谈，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到底是谁需要谁啊？所以我们从这里看得非常清楚，也就是这个川普他是有需要那个向习近平喊救命的，也就是他其实是比较需要习近平的，这才是中间的一个大家没有讲出口的事情啊。另外，美国最喜欢讲芬太尼，那每一次讲芬太尼的时候，我都有一个问题啊，是你们国内自己爱吸毒啊，那你怪中国大陆输入，那结果好，现在中国大陆说，那如果我们加强管制之后，难道就没有芬太尼的问题吗？不，绝对还是芬太尼还有这个问题。为什么？因为它是一种合成毒品啊，它其实体积小，易于运输，而且是你的人民有需求啊，你美国人有需求。当你有需求的时候，对不起啊，这件事情杀头的生意有人做，赔钱的生意没人干。所以今天即使中国大陆不输入，也会有其他国家制作出这种合成的病毒，再送到你美国，赚取高额的利润。所以美国不要再拿芬太尼当理由了，好好的去管管你的人民，不要再吸毒了。好，台湾到底会是川习会上面的菜单，还是上的菜？好，这个刚稍早的时候，川普有讲台湾就是台湾，好，听不懂他的意思，不过我们会带大家持续关注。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川普要跟李在明、要跟习近平见面之前，其实已经先到日本跟高市早苗来见面哦。当然，两个人互动非常的热络。我们也带大家看一下几个比较特别的画面，也就是他们一起坐了这个陆战队1号前往的是神奈川县的美国海军横须贺基地登上了美国的军舰，也就是核动力这个航舰乔治华盛顿号来视察。好，两个人重现过去这个川普跟麻吉安倍晋三的亲密互动让日本民众说哇，感觉日本跟美国同盟又火起来了。好，那确实现在跟这个日本的关系麻吉，接下来韩国的部分大家也会持续的关注。但是呢，这个川普现身横须贺基地那也说高市早苗真正赢家，所以说好啦，这个军备的部分赶快交付啦。我们来听一下怎么说。This woman is a winner. So, we've become very close friends. And I have such respect for Japan and the country. And now I have a really great respect for the new and incredible Prime Minister. And I have to say this, the first female Prime Minister in the history of Japan.
好，那个高市早苗非常的兴奋跟开心哦。不过在刚刚里头没有讲到说是要批准交付 F-35用的飞弹。好，那他登上了美国的航母演说，也高喊说，如果打仗就一定要赢哦。那他说，我们不会再讲政治正确的废话，从现在开始要打仗就一定要赢。所以也发现说，川普对于打仗这件事情不害怕，但就也有危机，也就是他可能都会用战争的角度来思考很多问题。好，那当然他在访日时间哦，这个美国的陆战队也首度的在富士山的附近来发射的海马斯。好，那这是在27号富士山附近的演习场进行的这个美制多管火箭系统海马斯的射击训练。那本次是在本周进行，那当地居民对这件事情感到非常的担忧，也感到有负担哦。那当然也是在向这个某个敌人在进行对贺嘛，就是说，我有这样子的武器哦，现在也在日本这边。好，那习近平出手要见高市了啊，当然已经见了嘛。不对，习近平出手，因为习近平还没有跟高市见面，是川普跟高市见面。因为呢，王毅跟日本外相通了电话，也暗示这两个国家的领袖峰会可能性。也就是在28号的时候，他们跟日本的外相茂木敏充通话的时刻，谈到了高层交往对中日关系也很重要，似乎也在暗示说，习近平要跟高市早苗举行一个峰会吗？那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则说，美日安全的合作应该有助于维护地区的和平稳定，而不是相反。所以中方敦促日方要确实尊重邻国安全来进行关切，要深刻反省行为意识，坚持走和平发展的道路，也就是表达了美国跟日本这边有一些见面的合作，有表达一些简短的抗议。好，那也看到正面硬杠 F-35，因为解放军航母迎来了5代机歼35上舰，那辽宁跟山东舰的战力也真正在暴涨当中，所以中国大陆的军事是在急起直追。那 IPAD 这件事情现在也让韩国蛮两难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到川普嘛，睽违8年之后，再度到韩国首尔祭出了最高敬意21响礼炮，启动了假号令，严阵以待。那他这次到的是釜山的金海国际机场，由南韩的外交部长或副部长亲自接机。那现场也举行了非常盛大的仪式也是对他表达最高敬意的21响礼炮。但是大家别忘了川普要跟李在明见面，其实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也就是这3500亿美元的投资，到底你韩国要怎么做我想这个应该就是川普的重中之重。好，因为29号他会跟李在明在庆州会面但美国跟南韩高级官员表示，美韩现在达成贸易协定存在着困难，症结就在于川普要求南韩向美国投资3500亿美元背后后续保障的问题啊。所以现在看起来美国跟南韩这个之间的状况真的还需要再观察一下尤其不能让川老大不开心，但是韩国要保有自己的部分所以这真的是蛮难协调的。那贝森特则说，美国跟南韩的协议还没有准备好，但是双方已经坚定达成了协议。好，那就很怕一夜之间变乞丐所以南韩民众现在狂买美股跟黄金来当做避险那现在也将韩元贬值推向了一个顶峰。那也就是韩是不要川普对上不要中国，它陷入一个外交两难。所以你可以看到首尔市中心有2种不同的示威声音，一个是不要川普，另外一个人是不要中国，还有中共滚出去，这种状况非常的明显。那纽时也说，对美投资这个扩大，中国警告别站在华府这边，真的让南韩左右为难。非常想唱一首歌一边是友情，一边是爱情。好，真的是没办法，那这就是国际外交的现实。好，我们就先问介大使。这个日本人现在把这个不正常已经视为正常了。想想看，在自己的国家，自己的首相居然从美军基地坐飞机到美军的在航空母舰。那其实理论上来说，这些都不是日本领土。这些都是在日本的美国的领土，因为日美之间有一个就是说美军驻地协定，这些美军跟美军基地都享有治外法权。那说穿了，就跟这个中国我们中国在1945年以前那中国各地的这些租界，这些外国的租界一样。那美军现在人数呢，
可能还在45000到55000之间。那到底有多少基地呢？起码还有10几个，从南到北都是美军基地。然后呢，美军在日本多少年了？78年了。哇，对，所以日本人已经习惯了，他是被美军占领啊，从1947年到今天没有停止。那现在为什么？你看这个日本的社会也没有说要把美军赶出去。你知道，在上个世纪60年代、70年代，日本人常常要把美军基地赶出去啊。你们这些都是占领军。我日本的这个是一个独立主权国家，为什么要被美军占领？那现在都没有感觉了，而且是欢迎美军。你看那个这个高市早苗右派，他是对谁右派？他碰到美国，他跟什么小鸟依人一样，然后在自己的领土上去对那些占领他的国家的这些美军还要怎么样？还要称赞，还要怎么？还要怎么？庆贺欢呼，还要怎么样？献媚，真的感觉上是献媚。我觉得这是日本的可悲。日本这个2次大战以后被占领到现在已经斯德哥尔摩症了，就变成好像占领是正常，不占领才不正常。所以呢，到底日本是一个正常国家还是不正常国家？我想他们自己也搞不太清楚了。那他要怎么才叫正常？什么才叫不正常？他自己也糊涂了。为什么日本今天走到这样迷失的境界呢？那我觉得最主要是因为他周围都是他的敌人，这是日本也没有别的选择。事实上的话，没有日本这个国家很孤立的，俄罗斯跟他为敌，中国大陆没有跟他为敌，他选择跟中国大陆为敌。他跟韩国好吗？不会，好不起来。像李在明的话，日韩的关系要恢复到以前的这个，因为日本在韩国做了很多让韩国人到现在还心痛不已的事嘛，对。那所以日本这个国家现在来讲，你可以看起来它比任何时候都需要美国，所以川普也不需要招手，也不要讲太多这些阿谀的话。你光看日本这个所谓右派的总统碰到美国以后那种表现，是我看日本战后以来表现的最为什么？最为不加掩饰，最为什么阿谀，最为奉承，最为想要把美国留在日本继续占领日本的一个首相。好，接着问文琦哥。简单讲啦，我觉得高市早苗不要高兴得太早啦。不管是不是他跟维新会的在所谓的这个 PKO 法案，是不是格外的合作的这个状况下，能够撑多久？会不会变成英国的特拉斯那个短命的首相？我觉得可以继续的观察下去。我必须讲，看到所谓的什么美日同盟又活过来，我希望最后不要不死不活，要死要活，又死又活啦。这个是实际的状况，因为国际政治本来就讲求实力的原则。但是我对于川普讲的这些话，说一定要赢，各位听听就好了。最不喜欢打仗的，最喜欢钱的，所谓的富贵不能赢，但那个赢是另外一个，他都要赢嘛，美国 MAGA 嘛。可是事实上，不管是看到了所谓的卡达4亿，还有那个所谓的白宫东乡，要的都是钱，我都还不好意思就在这2天，加萨的26死，以色列又轰炸了我们的加萨你不是说你很想要得到这个诺贝尔和平奖吗？所以他说他打仗一定要赢，各位天啊的好啦至于你说富士山为什么居民会担忧，其实不管是之前在所谓的冲绳那些美军可能有曾经不好意思强暴了当地的女性，或是什么他们的鱼鹰直升机掉下来的所谓的相关的维安因素，其实到目前为止都没有。所以如果说套句刚刚一轮讲的，当然我也希望爱情跟友情都要可是你只能择一老天爷是非常的公平。我必须讲，你看到了说最近他们的一些出手，为什么外交部会这样讲？我们看到了最近，我举一个例，美国的国防部最近推动了2个概念，一个叫分散式作战，第二个叫做弹性后勤。然后在2025年的10月10号，由这个美国政治学者布里默跟我们的格利耶与中国作战，快与慢。其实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美国人基本上底气不足的原因，因为中国大陆人家是在用下围棋，他们在用西洋棋的一个方式，所以如果你继续的观察下去，到底最后这场战役，我刚刚讲了，以长期的战略而言，我认为中国大陆确实会占上风。所以你再回过头，我看到了所谓的李在明讲的这些，他说，其实这个背板，我觉得真正的
key point 在哪里？猫腻是在于说，他说，其实他们真正担心的不是3500亿，是所谓的后续的保障问题，因为你到底老不老实？对不起，我们的赖清德有没有感觉到？最近前阵子他们说哇，南非要来跟我们谈的，因为他们害怕所谓的晶片。结果最近南非又弄了一个小动作，用其他。你有看到我们的赖清德真的有在动脑筋吗？我们的国安团队是10分的不及格。好，我们接着问舰长。第一个，我们刚刚看到这个高市早苗站在这个川普旁边啊，他其实完全不像是一个首相啊，他像是一个仰慕的小粉丝啊。他在那边加油加油加油，然后这样子哇仰慕，他忘了他是国家领导人。那所以呢，我们这样子想啊，日本到底在这里面得到了好处吗？如果没有，那就是把国格都赔上。那这第一个，第二个，川普说打仗一定要赢，我相信他可以。为什么？因为他打的对象是什么？之前打越南啦，打伊拉克啦，然后打阿富汗啦，现在就是炮舰那个外交对委内瑞拉啦，你都对这些国家，你当然一定要赢啊！你如果连这种国家你都打不过，那你要打什么呢？所以我们这样讲啊，美国现在就是刚刚讲的文琦哥讲的没有底气啊。然后，但是他这次告诉我们什么事呢？也就是有关于 F-35，他说他提交了新的飞弹哦。那但是这个飞弹它没有型号，那这一种最可怕的是什么？就是国家级的军盲啊，到底是战机不同还是飞弹不同？那飞弹呢，我们没有看到任何的新型号，但是如果说讲战机的话，我们回头看哦，2021年7月23号，这个有关于国家利益的这一篇的这个网络杂志，文琦哥谢谢，他就已经讲到日本 F-35它的飞弹数量比美国还要多，美国的 F-35它只能带4枚的空对空导弹，可是日本的可以带6枚。那他这一次讲的应该是这件事情啊。那不过呢，我们又看到了，大家都在讲 F-35，对不起，歼35上了未来可以上这个辽宁舰跟山东舰，我一直觉得很奇怪，这件事情不早就已经发生了吗？对，我回去找了一下我的资料库啊，这张图是什么？这张图是2024年，也就是去年2月14号的新闻报道。我们在这里看到一个黑黑的，那这个其实也就是歼35，也就是这一个部分呢，它其实在1年多前呢，1年半了，就已经上了这个辽宁舰，这很清楚啊，因为这个辽宁舰它的相位阵列雷达跟这个山东舰其实是长得不一样的。那我们台湾啊，甚至美国对于中国大陆解放军的军事其实不了解的太多，为什么？因为论文读太少。那为什么？因为大家现在这样子看，有很多人说，那个解放军目前没有运输舰啊，对，那这个叫做轻转旋翼机接近航空母舰着舰路径规划模型，他连模型都做好了，他连路径都规划好了，你说他有没有嘞？他当然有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大家不要把无知啊当做这个是一个知识的来源，那人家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我们以无知来对抗那个解放军，你就是以卵击石，那做这种事情何苦嘞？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常常都在谈川普的想法，我们也来看一看对岸的习近平他抓的是什么样子的战略。那当然，现在他管制了西口的出货，好，那也就是抓准的是科技战跟稀土战。好，那这部分哦，他当然在15-5要拼科技自立哦，那聚焦的就是量子科技还有脑机接口的领域。他说，未来5年将要强化的就是科技的自立自强，坚持做这个国内的一个大循环，还要稳定国内经济的循环，要抵御的就是国际的不确定性。所以他们其实战略目标已经蛮明显的，而且对于美国看起来也是游刃有余啊。好，那中国掐住了稀土的出口，那韩媒就说这个晶片关键气体的价格也飙涨了。好，那这个是韩国媒体说，在中国限制
这个稀土出口之际，特用的气体生产商就要因应钨价的飙涨，还要调高的就是6氟化钨的价格，这涨幅非常的高，最高达到了90%。好，所以这稀土供应链也就是会一串一串的这样子互相做连结。那到底会不会讨论稀土问题呢？因为传出中欧将在布鲁塞尔这边进行会谈。好，那这是彭博报道说，欧盟委员会就透露说，欧盟跟中国大陆将在本周举行会谈，讨论的就是稀土的相关议题。好，可见这欧盟非常非常心心念念稀土的管制，担心会对他们的企业有所伤害。好，那我们要看到的是中国大陆这边的回应啊，他说中欧经贸的关系应该以互利共赢为本。那欧方应该是透过对话协商解决分歧，那提供公平、透明、非歧视的营商环境。好，那我们也要关注到就是黄仁勋的企业因为看起来他对于这个中国大陆这边的想法也都不太一样。好，那他就说啊，这个要阻止向中国大陆出口 AI 晶片，因为他认为这反而会对美国的伤害更大。我知道很多人对于黄仁勋有些说法不太苟同，但他是商人他看事情的角度跟政治人物看的角度是不一样的。好，所以我觉得他的说话也蛮具有参考性。我们来看一下，他认为中国这边是非常重要的市场所以他认为有机会要回去服务中国市场。好，那他到底怎么说的？有他亲自的说明，我们来听一下。percent of the world's AI researchers. We have to respect the capabilities of China market. There's as I mentioned earlier, amazing AI developers, amazing engineers in China, and we can only succeed if the developers of the world's software and AIs were to be built on top of American tech stack. And so I hope that we have an opportunity to go back and serve that market. We've been in China for 30 years. And for whatever reason, they decided that they don't want to stay right now. I hope they decide to change that. 好，我们听到他的想法，他认为这个要回去服务中国市场，因为中国决定了现在不像让我们待在那里。我希望中国能决定改变这一点。好，那确实根据美国加科学院的院刊有一份研究显示有分析600万篇的论文，发现2023年中美合作研究当中中方科学家担任主导角色的比率已经达到45%，远高于2010年的30%。所以目前看起来中国有望在2027年跟美国并驾齐驱。所以黄仁勋口中说的中国矽谷也正在批次的生产 AI 的独角兽。那这个就是中国工程院的院士王坚跟黄仁勋在对话当中就说，这个中国矽谷就是杭州，说杭州正在用一条科创大走廊串联起 AI 产业的这个星火跟山河，那是以惊人的速度在逼近中国矽谷这个目标。那路透也特别发现说，中国靠 DeepSeek 推进了 AI 军武追赶欧美，那军方还是在用 NVIDIA 的这个晶片那他们就是有研究很多的论文嘛，就显示说现在北京正在系统性的运用 AI 的部分来强化军事能力，那中国也正在追赶西方的 AI 军事应用步伐。那中国官员也表明说，这是北京运用 AI 技术在军备竞赛当中的一个早期成果。那实际正值美中两国领导人都要求军方为潜在冲突积极的进行备战。那现在在 AI 的部分，当然全球是在抢攻这样子的版图，因为我们看到 OpenAI 也说，美国需要大幅的提升发电的产能，才能在 AI 发展当中领先中国。那因为电力不仅是公用的事业，也是一项策略性的资产，电子就是一个新石油。所以沙烏地阿拉伯这边也是有一些计划，像他们在首都举行了大型的投资会议，就有很多的精英啊，还有商界的这个还有元首都有出席，那就是要寻求支持一个超级计划以及 AI 的一个产业发展。那石油霸主现在要慢慢变成 AI 强权了吗？看起来蛮有底气的好，他们的经济非油化过半也就是说他们正在推动的是经济结构的转型，那希望逐步摆脱对石油的依赖，但是又面临 AI 冷却用水跟数位人才短缺的挑战，所以看起来要当 AI 的强权还需要很多天时地利人和那当然我们台湾也是可以努力的，但刚刚讲到电嘛，电就觉得好像真的还需要再加强。好，刚才讲到习近平抓准的是稀土战、科技战，哇，看起来他的战略目标已经蛮有版图的。我们先问介大使。
对，其实中国大陆的科技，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任何一个计划推定的一个叫持续性，它不会因为像美国这样子，常常因为不同的政府转换以后啊，它很多科技项目就没有了。现在美国这个政府，联邦政府停摆，你知道，除了这个所谓的航管人员，除了一些社会福利没有办法发以外，还有一个受害很深的，就是美国的国家实验室。美国有很多联邦政府设立的国家实验室，比如说再生能源实验室，这个在 Colorado 我都去参观过的，规模非常大，它的钱全部是联邦政府的。那现在川普一不弄，他这个钱就没有了，没有的话，他计划断了，人就走了。美国在1970年代上个世纪他就登陆月球了，可是过了50年，他现在想登陆月球，他登陆不上去，连这个火箭都不会做，因为为什么？因为它这个科技的发展，它没有个持续性的一个发展，那么很多原来有的武功，它也就自废武功了。那所以就变成中国大陆呢，这个大部分的科研计划都在中央政府的一个长期的规划之下，长期的发展。那我们光不要讲别的，中国大陆的航天工业，现在这个天宫这个航天站它下面的这些工程师人员平均40岁左右。那所以这些都是不断的在培养，不断长期在投资的。那中国的这个所谓东风系列的火箭也从来没有停，从这个前学生回到中国开始，开班授徒，教出来的徒弟一代接一代，一代接一代。最近搞了一个东风61，它上面说到底里面有多少分弹头也搞不清楚，有人说有60个分弹头，打出去以后。那个60个目标从天上散下来，所以不断的在突破，所以中国的科技事实上它是一种长期有目标的，用国家的资源在累积的，所以现在有点感觉就是遍地开花，到处都起来。然后中国大陆现在过去10-20年又很强调民营企业跟国家的科技发展目标相结合，所以呢现在民营企业也很强，那它就公民营合在一起。那计划经济跟市场经济也合在一起。那我们刚刚讲到现在这个杭州，你知道杭州最近有个突然冒出来杭州6小龙。我们以前谈到杭州，就上有天堂，下有苏杭。去杭州就是看西湖。对，西湖。对不起，杭州现在在高科技方面不是震惊中国，是震惊全球。他比如说他的公司，我讲我们大家有几个都很熟，宇树科技。宇树科技做机器人的人形机器人，现在是世界领先的。那深度求索 DeepSeek 就是这个所以这个人工智能的这个应用软体。那再加上它有什么游戏科学，这个群合科技、强盛科技，还有一个云深处科技。云深处科技做这个机器狗的，所以。这就是说，中国大陆现在已经到了长期的这样子的经营、跟规划、跟投资、跟培养人才，这样子下来已经变成这个遍地开花的感觉。那最近我们也可以看到像华为算是一个民营公司，它在深圳的这个研发中心已经不是深圳研发中心，我看过，我在影片上看过，里面全部是德国式的建筑，很奇怪。它那个全部德式建筑，它本身成一个城，最近又在上海建了一个研发中心，那又是投资非常的大，所以我觉得这个科技竞赛，我们不要说现在美中之间是伯仲之间未来绝对中国一定是往前走，因为美国现在你看这个政府说停摆就停摆，政策改来改去，你怎么发展科技？然后呢，又把这个大学里面搞得怎么样，政治挂帅。然后要思想正确，然后这些大学被整得一塌糊涂，怎么跟中国大陆竞争呢？这个答案都已经很清楚了嘛。好，可谓高下立判嘛。好，舰长怎么看？我们从去年的12月26号那看到了6代机，截至到了今年的9月3号，看到了刚刚大使所讲到的东风61。那这个其实都是14、5计划的内容，那现在也就是收官的时代，那个时间，所以它通通展示出来。但是还有没有完成的，那就是我们上个礼拜讲的，
翔安国际机场它是14.5啊。那我们请我们的国安人士啊，你放话的时候，你讲说什么？金门是台湾的克里米亚州，你不要讲错啊，那个是14.5，不是15.5。15.5到底有什么东西啊？其实这个是。工商时报它整理的非常好，以发改委来讲，中国大陆的发改委来讲，它最主要的是打造新兴支柱的产业，加快新能源、新材料、航空航天、低空经济。那以科技部长来讲的话，就是刚刚主持人所谈到的有关于高端算力以及人工智慧，那还有工业母机、机体电路的部分。商务部长他讲的，也就是贸易强国的3大支柱，也就是货贸、服贸以及数位贸易。我们看到了15.5是如此，我们想一下，台湾未来5年是什么？台湾未来的5年连救灾都是问题，难道不是吗？所以这个才是我们要感到最悲哀的部分。那而且美国现在遭遇了什么？美国的政治人物一直在讲一本书啊。也就是2049的100年马拉松。什么叫做100年马拉松？为什么是2049？就是从1949年开始算，1949年也就是中国建政的那个时间点呢、这个也就是中国有利，美国相对衰弱，已经开始，这叫做100年未有之大变革。好，问文琪哥，简单讲，就是在大使跟舰长讲完以后，有没有感觉台湾就可怜呢？我真的觉得就可怜，就是你看到他们不务正业，尤其我们看到，如果说连现在沙烏地阿拉伯也知道他们的石油不可能一再的依靠，他们要往 AI 方向的前进，人家是付出了真正的努力。可是我跟大家报告，没有错，中国大陆你可以说它是举国体制来弄这些所谓的 AI 啊、15计划，可是人家非常的用心啊。最新的一个新闻，各位如果有看到，我们还在讲，林信义到底可不可以自然看到川普？记不记得我们赖清德副总统到洪都拉斯蹑手蹑脚的靠近贺锦丽那个画面，大家还记得吗？结果今天我们还期待两岸和平，不要再惹是生非了。今天我们又看到我们的赖清德又说，统一不是我推进的选项。我觉得就是说，你不晓得我们这个国家领导人第16任的总统，你到底是站在你40%的所谓的深绿的民众，还是站在2300万人？所以我说你要好好学好，你是国家的一个领导者。回过头来讲，为什么人家现在连所谓的欧盟他们都会说，我们要来跟你谈，因为没有错嘛，因为整个7成的稀土在于中国大陆，9成的晶链也在中国大陆，所以如果没有这个稀土，基本上所有的欧盟或是西方乃至于美国的高科技都会有问题。所以我说，今天黄仁勋，我非常欣赏一轮讲的，你问问生意人的角度嘛，为什么现在当他说我刚才提到一个数字，本来市占率95%，现在在中国大陆变0，连我用降规版的 H20说好，我出货赚点钱，我还要分。按照川普的说法，我还要分润给美国政府哦。可是人家现在中国大陆是个我不要，为什么？他有底气，人家不断的在往前追赶，所以你看到整个国家的一个企图心。我跟大家报告，假设我们不讲高科技，沃尔玛这个美国最大，